2022年即将过去，2022年也出了不少新品的玩具。那么今天我们继续来盘点一下2022年的10家玩具。当然，此榜单的产品都是构建在视频空间里边已有的产品之上，没有玩过的自然不多做评价了。那么好吧，首先来看今年年度的第10名，招财猫大力神。吊打 NA 和魔方2家小比例大力神的作品，无他，一个拖斗足以秒杀所有的裤衩。单体兼顾4个形态的脑洞设计，对于漫画的还原度也足够优秀。塑料材质、合金融入都诚意十足，排名靠后，因为几个成员兼顾的造型太多，导致缺了一些卡扣，一体性扣分。第9名 BT 锋刃，原创的造型，妖艳的大姐姐非常吸引眼球，做工质感都属于上乘之作。排名比较靠后，因为变形逻辑过于简单，但胜在伪装形态可以自由切换多重玩法，谁会不喜欢这么漂亮的一款女性金刚呢？第8名 TR 擎天柱，年度性价比最强的产品，扎实的做工用料让你梦回官方良心时代的质感，全身合金齿轮关节诚意十足，造型优秀。排名靠后嘛，因为变形无法创新，但是 C 版的玩具毕竟脱离不了动画的逻辑。第7名 FT 2.0 感知器，感知器这个角色 FT 曾经做过一款，而现在重置的 2.0 推翻了原始所有的设计，同时兼顾了漫画和动画的双形态，还原与帅气并存。排名靠后也主要是因为变形非常容易掉漆，在一些过倒角的时候需要注意一些变形的方式，而且整体来说变形过程稍显复杂，但终归来说市面上也再难出现超越它的感知器，不论是动画与漫画粉丝都会大呼过瘾的作品。第6名 NA 天火，颠覆的设计，好玩的变形，巧妙的处理。NA 的天火用完全不同的理解方式来演绎2个形态的切换，扎实的用料，并且本次的天火因为尺寸够大，身上也不会出现什么偷胶空洞的现象，再加上非常棒的背包收纳，可以说让这款天火实现了质量转换技术，排名比较靠后，也是因为背包缺卡扣以及无法实现 G 形态。第5名 UT 电影游冠微，不得不说，这是迄今为止最好的电影微战天产品，没有之一。巧妙的变形逻辑实现了 UT 电影玩具一贯的精良水准，但变形结构来说，也是 UT 目前最复杂的产品。好在复杂的处理过程后，不论是人形还是伪装形态，都能做到很好的还原度。旧化涂装成了 UT 突破的新壁垒。第4名，铁工厂钢索，铁工厂到目前为止最强的作品，没有之一。半原创的风格走出了自己的新路子，而且铁工厂用他自家最擅长的美型概念来设计出一条武士线。其实如今的铁工厂产品已经有了破圈的概念，让许多圈外的玩家也开始慢慢接受小比例变形金刚的新套路。第3名，魔方 2.0 小比例擎天柱。魔方曾经靠着小比例 1.0 的擎天柱打下了小比例的半壁江山，而本次小比例 2.0 擎天柱的重置也让造型更加还原。之所以大比例没有上榜，更多的是因为小比例会显得更加精致，而且还自带车厢，可以号称小比例的掌上 MP。各个方面的造型来说，都对动画的还原度有了不少的进步。可以说 2.0 的重置预示着魔方开创了一条新的路子，魔方的风格也自此开始有了一个新的走向。第2名 MG 漂移蛇鸟，这2款放在一起排到了第2名，真的很难分出来孰优孰劣。但好在毕竟是一个厂商的作品，同样的设计风格与逻辑，堪比极致压缩的密度设计，足见此家的设计师脑洞究竟有多大。一句话总结，什么是变形金刚？他们代表的就是变形金刚。当然这2款作品也并不是完美，漂移要继承3个形态，所以其中还是取舍下了直升机形态，但好在人形和车形都保证的比较完美。蛇鸟方面，对于2个形态的切换，以及本身的原角色完全可以形容为不讲道理的变形逻辑，都在实体化的玩具上实现出来，这一点非常难能可贵。唯一可惜，在伪装形态下，翼龙形态并没有太好的可动，
也是被变形结构完全锁死的状态。但这两款的优点已经完全掩盖了它身上的不足，所以变形金刚玩具好玩的变形设计足以拯救一切。第一名 RP 声波套装，这一款我觉得也并不需要再做太多的赘述，完全可以洗牌 MP13 声波的存在，配件量带的足够丰富，自带的磁带和后续的磁带套装也都能让声波的小队完美的还原出来动画中的形象，再加上盒中零件的附带，可以实现玩具造型与动画造型的完美切换，做工质量更是属于变完圈第三方中的顶级水准。唯一遗憾，伪装形态后背依旧有着一些空洞，并没有完美的隐藏，但除此之外，剩下的部分已经堪称完美，突破次元壁级别的作品，完全的动画中走出来的形象。那么以上就是我心目中的年度10佳的玩具。当然一年有这么多的产品，如果只做一个前10的排名，未免有些太单调了，所以我还特别安排了2022年度大赏作品，我们大家一起来围观一下吧。首先年度杰作藏丸阁蚩尤，史上最大也堪称最强的第三方合体金刚，到炮顶将近70公分的高度，做工造型变形都在第三方业内属于顶尖水准，首创8+1式合体，身上没有一个多余的零件，价格高昂，但用实际产品证明，一分价钱一分货，2022年度最具代表性的第三方产品，开创新的合体模式，足以写入变完圈史册的玩具。2022年度最佳重涂 NA 屠天毒和漫画狂飙。 NA 历来都是一个模具各种重涂，有人欢喜有人愁，但在2022重涂的所有作品中，屠天毒和武士狂飙绝对是让个人最满意的作品。前者用精美的涂装细节和色彩搭配描绘出 BotCon 高人气角色，后者不仅制作新的漫画头雕，涂装造型大改之后，甚至已经超越原色机造型在我个人心目中的位置。如果有个断脚的话，我愿形容为完美。2022年度最佳原创，一丸天开055大驱和52 Twice 麒麟。军工授权的055大驱做工扎实，细节拉满，开创国产舰队合体的先河。特点配件包融入后，更是可以达到军模一样的效果。变形方面也有自己独到的见解。更让我期待的是反派的冥河号与古斯塔夫列车炮。同样在这个条目很难抉择的匣子精麒麟，一个小方块的千变万化是52 Twice 经久不衰的创新点。本次的麒麟再次突破结构界限，将方方正正的匣子变为国风十足的麒麟。每一个曲线彰显着设计师的美术功底，变形逻辑与最终造型都在个人心目中是52 Twice 的巅峰。2022年度最佳人偶 GT 扎克斯。今年开始，个人玩的冰人更多了起来，自地到品牌套装前后入了70-80个。如果评选2022年度个人最爱的冰人，除了 GT 扎克斯，我选不出来第二个。角色加成是主要原因。FF7 的忠实粉丝，谁听到 Y 的时候不会扎心呢？ GT 也用自家天花板级的工艺实体化了那个伟大的战士，并一同发售了双形态，让纠结党一本满足。可惜一等兵头塞粘太靠里有些失误，好在巴利帮我修好后，我终于不再是你活下去的证明。2022年度最大笑话，千直链 SRX， 万代10丸 SMP SRX。 千直链用实际行动告诉我们什么叫做把可能变成不可能。理论上完全可实现的 SRX 3机合体，却被千直链做成将近4000块的拼插积木，更何况这堆砌起来的结构并不稳固，随时有炸腿的风险。曾经的造孽村不过如此。当然，每一条视频下面总有用念动力来为结构不合理开脱，但作为真实系，再不合理，你还能有超级系的盖塔3机不合理吗？盖塔各系列都有着完全变形合体来解决玄学，那么 CG 动画逐帧变形的 SRX 就做不到呢？但凡有个版权，随便拉一个变完圈第三方出来，这结构都不叫事儿。
而事实也见证了千之恋 SRX 一路暴跌的过程。如今不到2000块即可拿下的价格，心疼一波预定的玩家。这里 PS 一个小知识，如果你从官网预定，你会收到从香港顺丰空运到付的3大箱包裹，每一件都是100元级别的运费。而后我一直期待10玩的 SRX 将会有怎样的表现，现实再次证明期待2个字不是能从我嘴里随便说的。 SMP 不仅继承了千之恋的灵魂设计，连造型比例都崩了。2022年度最可惜的产品，玩具实验室声波，一款足以堪比 MPM 级别的设计，双形态的造型还原度相当高，变形逻辑也在各方面超越之前官方第三方所有产品。但一则尴尬的 SS 级别尺寸，高不成低不就，几乎没人愿意用这个搭配变形流畅的 SS 系列。二则崩坏的做工，一个精彩的设计就完全毁在到处掉件的球冠、无处不见的白痕以及很难密合的缝隙上。如果它是 MPM 级别，并且让业内成熟的第三方厂家代工，相信今年的10家都有它一席。2022年度最怨念解除，阿帕奇黑寡妇 WT 漂移，两款小众项的产品，优点与缺点都十分明显。TFP 方面等待了20多年，终于出了一款造型满意的黑寡妇。相比起曾经官方的 D 级别怪咖，这款民间 DIY 爱好者的原设计让黑寡妇焕然一新。多少 TFP 迷友每次盯着大师兄的视频默默流口水，终于被阿帕奇实现量产出来。但可惜毕竟是个迷友爱好的自地产品，甚至无法和第三方在野设计师相提并论，但对于 TFP 核心粉丝来说足矣。曾经的漫画漂移帅我一脸，也是漫画转正电影的典型。超高的人气造就了漫画粉丝想要人手一只，但能拿得出手的完美还原少爷韵味的迄今为止也没几个。铁技巧也好，风雷拼装也好，保证了优秀的造型的同时完全舍弃了变形，而 WT 在完美兼顾造型的同时还能做到完全变形，甚至车型还捏它了高智能方程式赛车，可以说是一款双厨狂喜的作品。不过变形并不容易，需要一定的把玩经验。2022年度最佳 KO 产品 MC 擎天柱。如今的 KO 产品这么多，能在这一大堆第四方第五方作品中脱颖而出，肌肉熊的擎天柱绝对有着他自己的实力。超高的还原度和做工素质，甚至改进了原版软趴趴的关节，增加了特点的武器包，但貌似用力过猛，关节做得太紧，不方便把玩。售价对于一款 KO 来说也并不便宜，但毕竟比起原版铁技巧的价格仅为3到4分之一。而对产品整体的素质而言，如果不是盒子关系，擎天柱比起上款塔恩更难分辨真伪，唯一区别可能就是关节的松紧度了吧。2022年度黄花菜都凉了，叉社消防车，一款让人唏嘘的设计，放在它公布之初的时代，足以在 MT 与 O 叉之间抗衡，但拖了这么多年，中间经历了 MP33 的降维打击。本以为叉社这个模具已经流产了，但谁能想到它依旧头铁。好在价格适中，做工用料也堪称第一梯队，只是你早干啥去了？2022年度不知所谓设计 SND 擎天柱。年末各家第三方都在争着出优秀作品的时间到， SND 寄出一款漫画造型的擎天柱，让人意想不到的微级别，做工用料其实还不错，但再好的料子架不住纸一样的壁厚，该白还是要白。光腿部变形的复杂程度足以堪比 MP 级别，但好像变完了又等于没变。如果换其他设计师，可能有更好的解决办法来实现漫画柱腿甲炸开的效果，而不是靠料子去支撑。最大的问题，变完改观不明显，等于无用功设计。说人话就是变了个寂寞。2022年度终身成就逆滔天罪。本以为是个玩笑一样的作品，
活跃直播间气氛的整活节目，没想到成为2022年收视率最高的一期。它的爆火和出圈其实并不是没有道理，脑洞大开的设计让两款玩具尸体重获新生，玩梗一样的创新点成了满足大家好奇心的谈资。其实理性来说，这样的拼搭效果何尝不是官方自己现在做的一些设计思路啊？不信看看 SS 的擎天柱。说实话，对这个作品我都不知道该起什么名儿。好在查阅资料后，官方是有过一个上半身柱子下半身老威的滔天罪，那这款所谓的逆滔天罪又是不是它的衍生品呢？就像视频里所说，千万别让海宝看到吧，我担心官方哪天真给你整个这活儿。那好吧，2022年度的玩具盘点大概就到这里了。最近的1周时间，我也是在疯狂的爆更视频，没有办法，2个多月的风控口罩的问题，让堆积下来的玩具太多了。大量的爆更也是为了这一次的2022年度盘点。可以说把一些代表性的作品尽量都在年底之前放出来，也是为了我们的年终总结做一个铺垫。其实后面还有不少的作品，只不过代表性不强，那么我们就放在元旦之后再继续慢慢的更新吧。好吧，今年的年度盘点就到这里。以上所列出的这些作品和你看完之后的观后感有什么出入呢？欢迎在评论和弹幕中留言。那么我们明年再见。